有不少人睡觉的时候会打呼，却不知道自己可能已经是睡眠呼吸中止症的高风险族群，尤其是 COPD 的患者。如果久没有治疗的话呢，会可能有各种合并症，包括了高血压、心肌梗塞、心脏衰竭以及血液粘滞度上升，甚至有中风风险。医生刚刚有跟你说，你呼吸中止的次数有点惊人啊。这边56，等下会给你哦。好，那我们正常是5以下。吕小姐刚被诊断出有睡眠呼吸中止症，而且指数已达重度标准。看完诊，她来接受卫教课程。我们可以先扣住鼻子，好，然后呢，后面这个带子往后拉。很多病人因为他看不到自己后面，他后面已经是长这样了，他都不知道。然后这样，然后就戴了一整晚。OK， 反正要平就对了。睡眠技师仔细讲解怎么戴呼吸器，这个机器可以提供正压力气流，经过面罩送入呼吸道，使呼吸道在睡觉时维持畅通，这是常见的治疗方式。患者吕小姐说，会来看医生是因为这1-2年睡觉时，我睡觉会打呼，影响到我先生，然后我先生就没办法睡觉，是不是去看医生？然后医生给他安眠药吃，然后我现在跟那个医生聊我的这种状况，然后那个医生就建议我到呼吸中止症有看这种病的医院做检查，看看我是不是属于这种问题。一语惊醒夫妻俩，吕小姐立刻去挂号，而在做完睡眠检查后，确诊是睡眠呼吸中止症。她说：“真的从来没想过自己有睡眠问题。其实我很好睡，我大概无时无刻我都可以睡觉，我还是觉得睡不饱。怎样的睡不饱？就是可能白天我开车开到一半，我会想睡觉，我就开到旁边去休息睡觉，或者在家里坐在沙发看电视，我也觉得很累，我又睡着。我跟你讲，自己听到自己打呼声会吓死我，听到是打呼声我就醒了。我说我刚才打呼很大声，有吵到你吗？他说有啊。总是觉得累，就算睡很久也睡不饱，这种症状就很可能是睡眠呼吸中止症。睡眠呼吸中止症是指病患在睡觉时会间歇性的暂时停止呼吸，身体缺氧之后可能导致睡眠中惊醒，而严重影响睡眠品质。临床上的症状像是白天疲倦嗜睡，晚上有打呼、频尿、睡眠中断等情形，还有肥胖会导致呼吸道狭窄。另外，悬雍垂过长等等也都是高风险族群。肥胖的病人比较容易，那男性也比较多。年纪当然年纪越大越容易啊，有些不是那么胖的，他如果有些构造上的问题，也有可能也会有。那男女的比例在停经前大概是国外的研究大概2:1左右，就是男生大概2，女生是1。但停经之后，女生的呼吸中止症的比例会上升，因为她荷尔蒙的保护缺少，那你可能会体重会变重，那呼吸道就比较不会那么稳定。林口长庚肺感染及免疫科主任庄立邦也是台湾睡眠医学会理事长。他提醒，睡眠呼吸中止症不只是睡不饱、没精神这么简单，长久下来会导致高血压、脑中风、心肌梗塞等疾病风险提高。缺氧再回氧就会造成发炎的反应，发炎的物质或是过氧化物就会增加，造成后续我们周状动脉硬化，造成血管的破坏，所以它会造成血管的影响。所以脑血管、心血管这些，我们不管是冠状动脉疾病啊，或者是中风啊，或这些高血压啦，都跟血管会有关系。那久了之后，当然会造成心脏衰竭、心律不整的风险增大。所以它其实跟慢性的缺氧、慢性的发炎有关。我们呼吸中止症的病人的死亡风险最高的是心血管的疾病。缺氧导致身体慢性发炎，庄立邦医师形容，呼吸中止症就像是心血管疾病的加速器，一定得积极治疗。依照个人情况，减重、使用正压呼吸器、手术等等都能改善。另外还有一类人得注意，就是慢性阻塞性肺病的患者也容易合并有睡眠呼吸中止症。过去有人统计过，这种中重度的 COPD 的病人啊，有高达30%到60%的比例具有呼吸中止症。那其实蛮难察觉的理由啊，就是因为呼吸中止症的病人，他比较常见的症状就是可能白天会觉得精神比较疲倦、比较嗜睡。COPD 在就是到他中重度的时候，其实他的症状除了喘啊、咳啦、痰之外，他也会觉得比较疲倦、比较乏力。
种病症状很像，就需要做详细的检查来确认。老化也是一个蛮就是我们无法对抗的原因，就是因为在 COPD 里面，其实它就是气管狭窄嘛。那我们人的肺活量，其实也是到25岁到30岁之后，就会开始下降。所以随着你越来越老，你的气管的功能就越来越差，肺活量就越来越差。台湾睡眠呼吸中止症的病患越来越多，有时为了评估确诊，必须要到大医院的睡眠中心睡一晚，做完整的脑波、血氧、心跳、呼吸等生理监测。不过现在全台湾大医院的睡眠检查呢，平均要排半年到1年，已经是常态。这边是我们咀嚼线那就是会看出我们病患晚上有没有磨牙那我们可以借由这个讯号让我们来知道。那我们双手先打开，然后往前做一点。好，那这个是胸腹线会侦测我们晚上胸部跟腹部的起伏那这样会不会太紧？睡眠检查会在身上贴感应线，像是脑波线，用来分析你的睡眠周期。其他线路还有侦测口鼻气流量等等。睡眠技师帮一位民众处理好感应线，就要花20到30分钟。而从民众躺在床上睡觉开始到隔天，睡眠技师都必须相当专注。台湾睡眠医学会的规定呢，就是一位技师的话，一个晚上最多就是3床的一个病人这样子。就是我们技师呢要非常专注在病人身上，然后就是比如说有线路脱落啊，或者是临时有些状况，或是病人可能要上厕所等等的话，那我们都要去及时做处理，要专注在我们的检测荧幕上面。对，因为如果可能有一条线路脱落啊，在我们后续的判断上面的话，可能就是会有一些误差。得整晚盯着荧幕上的讯号，看有没有中断。而要当睡眠技师，需要相当的专业门槛，得具备护理师、医检师或呼吸治疗师的证照。睡眠技师白班要做报告、行政、卫教，还要轮夜班做检查，作息日夜颠倒。现在各大医院都很缺人。以星光医院的睡眠中心来说，这2年多白班人力只剩1人，夜班也是1人。只要其中有1人离职，睡眠中心恐怕就得关门，不能运作。星光医院的睡眠检查现在得排半年以上。另外，像长庚医院的睡眠检查床位是全台医学中心里规模相当大的，有15床，但人力没满编下，现在得排至少1年，大概会排成半年左右的时间。那可能就是有一些病人可能会觉得，怎么会等那么久？就是会有点讶异。那有一些可能比较情绪比较激动、比较大、反应比较大的话，他就可能我有遇过，就是会做事要打人的那个病人。你自己有在评估哪一天会离开医院吗？可能就是人力缺太多太久，然后可能到最后可能我们负荷不了的话，就可能会离开这样。工作的各类医疗人员都是相当重要的。台湾迈入超高龄社会，老人多，就医需求大增，加上现在年轻人中壮年罹癌和有心血管疾病的也不少，医疗人员的待遇和工作环境需要社会大众更多理解，还有政府的积极面对和处理。感谢您收看《肺部风暴健康警报》特别报道，我是秦林谦，我们再会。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